这一支影片要开始之前，先感谢 Sigma 台湾总代理恒生照相器材有限公司提供这支镜头借测。租借期间原本就预设好只要拍摄3场，2个不同的场地去1+2，毕竟这频道好像变成是富邦的形状，需要一些其他球队应援的客群啦。但拍摄这周台风天影响，哇，眼看已收来的票那天一定会有台风，绝对会延赛。于是我在收到镜头的当下，赶紧在社团跟农民收票，不到1小时成功收票，赶紧冲去天幕完全压线进场。在此感谢农民的迅速回复并转票，不然这支影片就会是完整的富邦 Angels 跟 Kia Tiger Cheerleader。这支影片在大巨蛋的富邦3连在拍摄排数跟我之前去的每一场刚好都在同一排，对于比较环节是一个更精准的比较，几乎每一支场焦段都可以成功比较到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正片段落。讲一下为什么我想使用这支镜头，原因不外乎因为我在找一支我可能会想要购入并带进场内拍摄，毕竟一直借镜头很麻烦，尤其9月是富邦大月，所以我需要一支符合我需求的镜头。如果我没有挑到 Canon 或尼康的话啦，目前的榜首是 7200G Master 2， 但这价格配上 A74 我觉得是暴殄天物。那有没有价格稍低但功能不用这么满的镜头？目前看起来就是这一支镜头 Sigma 7200 f2.8 DGDNOS Sport S023， 在使用过4场比赛下，我觉得完全符合这价格弱点。优缺点，注意以下的优缺点都是依照在棒球场拍摄球员或应援的前提下，加上个人的使用经验而列出的。优点跟缺点都是以本人为出发点，但一定会有我不觉得是优点或缺点，但其他人可能觉得是。毕竟这是我第4支镜头实测影片，大概可以抓出各品牌的差异，所以还会有可能是优点，可能是缺点的部分。优点，价格。第一点一定要颁发给价格啊，46380 7200焦段拥有大光圈 2.8 价格中最低的镜头。锐利度，你们有听过锐不可挡吗？不对，是 Sigma 的锐利度有口皆碑。虽然这是 Sport 系列不是 Art， 我以前曾经用过 Sigma 105微距，但也成年往事，脑中比较仪不可靠。对焦速度，体感上是有感觉比上次使用同价位的 7200G2 还快了，但我没有维持在同一个机身版本，这次是 V3.0.1， 所以这边就纯粹体感没有比较。有介于此，后面部分追踪 AF 也只会针对当下满意或不满意的情况做说明，不做各镜头的比较。缺点，重心。我个人认为如果加装电池手把或者使用传统的 DSLR， 这个重心才会是平衡的吧？不太可能是沿用旧的镜片组合再稍加改造，结果没考虑到重心这个问题吧？可以看一下我的影片，只要左手我一离开辅助，整个机身就会往前倾，搞不好根本不是这镜头很重，而是它的重心让体感特别重。虽然使用附设三脚架连接座平放在桌面是不会有前倾的迹象啦，但本人是不用脚架在球场内的，所以这缺点绝对是第一名。变焦行程太长，就是没有办法在手拿平衡的状态下使用左手让焦段从70到200或从200到70。Sigma 这支感觉焦段偏均分，因为70到100、170到200、100到135、135到170大部分都是均分的。但 7200G Master 2或 7200G2 从135到200的距离是比70到135的距离还要短。真不愧是原厂，小细节都非常注重，值得拍手。话说，到底望远端谁会在意那5mm 的细微调整啊 ？All Time DNF， 抱歉，我真的超爱这个功能，即便有其他解法，但我还是觉得这个很必要。感谢 YouTube 上的先进们回复有其他的解法，如下：取代方式是 Menu， 然后点设定码，然后操作客制化，拍照自定键。然后把你想要设定的按键，然后去选择 AFMF 选择器固定，就可以像影片这样压着按键调整对焦环，就可以越过网址。焦距无4舍5入。在整理比较图时，需要先抓同样焦段跟同样 ISO， 这个有小数点的焦距让我挑选比较图非常不方便，所以我后来都只挑 200mm 的比较方便。到底谁想要知道这张焦距是 168.3mm， 这一张则是 167.6mm，
这个连续拍摄的照片就是168mm啊，可能是优点。脚架环快拆，对于拍摄应援使用脚架的人们，有阿卡快拆，这就跟 L 型支架一样必备。但我不在场内使用脚架，所以无感。变焦环的位置，对于需要架在脚架上的人们，变焦环变到前面，调整焦距会变十分便利。同样改到前面的有尼康的70-200 f2.8， 可能是缺点。动态拍摄变焦途中会失焦，这个缺点我使用 A74 在其他镜头上也会产生啊，无解。只能尽量避免边拍边转动变焦环了。假对焦，我觉得在连续拍摄时候，且开启脸部对焦，第一张准焦，第二张开始就有很高的几率会失焦。机身版本 V3.0.1， 如果比较 V1.0.1 的70-200G Master 2或70-200 G2 就可以准焦。虽然脸倾斜的角度没有那么大，版本也不同，但这一部分可以稍加注意啊。我是无法100%重现跟验证，所以摆在这一部分啊。之后有空我再去重借镜头重测一次。天母棒球场平面拍摄，赛前拍摄，拍摄张育成赛前暖身使用 AFC 29张照片，张张准焦。如果是快门不够快，身体有点模糊的照片，我是看角距确认准焦与否。比赛中的拍摄，拍摄投手丘上的吕永贞使用 AFC， 理当不是一个太困难的拍摄，全程准焦。李宗贤的2垒安打，说真的忘记有没有开设追踪 F 啊？我是觉得有开啦，但我这边先当只有 AFC， 全程准焦。董子恩的跑垒，不管是用追踪 F 或 AFC， 超级满意，尤其是跟拿莫重叠之处，对焦没有笨到抓错，超棒。小龙女拍摄行程故意边切换焦距边拍摄，想要测试快速切换焦距会不会假对焦。哇，这失败完整被我手机抓到啊！按下快门前，脸部对焦框直接给我消失。这天是台风假的前一晚，雨不停落下。这时候我也是用连拍，那个锐利度啊，锐不可挡啊！动态拍摄，赛前拍摄，之前测试都会拍摄的迅速切换被摄者，这次也有拍摄董子恩跟范国成，完全不及格，我超傻眼，整个就是慢好几拍对焦啊！只要边变焦边对焦，一定会失焦一阵子。可以比较一下两支影片，张育成、王正堂。张育成是边拍边转动变焦环，稳定失焦；王正堂的是没有变焦，稳稳的准焦。比赛中的拍摄，戴培峰打击到跑垒使用追踪 F， 没有改变焦段的前提下，看似都准焦。张进德使用追踪 AF， 没有改变焦段的前提下，也是准焦。范国成使用追踪 AF， 没有改变焦段的前提下，准焦。董子恩跑垒使用追踪 AF， 没有改变焦段的前提下，也是准焦。小龙女拍摄小蛙使用追踪 AF， 经过微地想要改变焦距，直接预期内的失焦就算咯，还来给我一个对焦失败的紫色对焦框，大概需要经过约略4秒都无法对焦，直到我重新手动按下对焦。像这支 Quina 左右移动追踪 AF 没有什么问题，拍摄罗拉时一开始拉太近，后来改变焦距，预期内中途一定会失焦。台北大巨蛋不用我多说，富邦台北大巨蛋3连战必定买下套票，场场都要出现的。在 Kia Tiger Cheerleader 宣布6日场会出现之前，原本要卖掉星期五的票，但觉得6日应该是摄影大混战，需要星期五先多拍一点素材，以免无素材可以用。平面拍摄，赛前拍摄，拍摄季竟然使用 AFC 对焦，我觉得都算准焦啦。但我对于对焦点跑掉感到压抑，因为我一开始是点击背号，白色跟绿色的明显对比处，但中途对到脸部，我满脸问号。一样是拍摄机器男，也是使用追踪 AF， 中途直接跳开变成 AFC， 不知道该高兴它自动变化没有失焦，还是不该高兴，因为选取的地方根本没有离开画面呢。同样是机器男，但这一部分全部都使用 AFC， 完全失焦了。对，因为我在拍摄之后调整焦段。拍摄王柏荣在外野，没有网子遮蔽，使用追踪 F， 体验应该会相较于内野良好吧？但看起来是我错了，在速度比较快的移动下，先是解开追踪 AF， 然后 AFC 出现了奇怪的对焦位置，导致照片失焦。全部使用 AFC 会比较好吗？对焦的部分看起来是不会啦。
那如果你们觉得放慢速度 AFC 准焦率就会更高吗？大错特错。赛前活动，6日2天的活动，我选择去星期日的原因无他，就是星期六人太多了。这天3点半的活动，我大概3点才去，可以站在红龙的最后一排，使用200端拍摄，我觉得还行啦。比赛中的拍摄，使用 AFC 拍摄城市棚下球准备越位，一开始都很准，后来跑掉也合情合理。但我不理解的是这一段，明明月月跟大王都在移动，怎么会先抓背板？一样使用 AFC 拍摄，打击区的吴念庭，我只能说柱子的部分无解，至少能够确认在这台机身就是富邦 Angels and Kia Tiger Cheerleader。使用追踪 AF 在拍摄应援舞台上的女孩都很稳，尤其是单人且没有穿过其他女孩。这边是看到安娜走进画面，赶快用手点一下指定选取，开启追踪 AF。我这边先揭露连续拍摄失焦的情况了，动作我都是拍在卡拍的时候，不太可能1/5的速度都抓不住吧。比较其他也是动作的照片，对焦在眼部清晰可见。好，那接着你看哦，我这2张照片隔了3秒钟，就是我停止连拍后过了3秒。再按一次对焦，准焦到不行，锐到不行，超生气啊！动态拍摄，赛前拍摄，拍摄机器拿一开始指定追踪位置绿白相间的部分，转身后也是有抓住绿白相间的部分，但过一阵子可以解释一下吗？跑到脸部的部分是为何？接着换点后脑勺皮肤与帽子交接处，全程跟紧紧啊，那追踪快到不能再快的接球，从追踪 AF 自动跳出，但是对焦好像有咬住。不确定是不是100%准，因为动态模糊有一点重啊。这一边想要体验看看副场镜头没有使用追踪 AF 对焦的品质好不好？有觉得前几集使用原厂镜头都不太好，可想而知副场也是不太行啦。那我改到没有网子阻隔的外野拍摄王不容，使用追踪 AF 不改变焦距，准焦没什么问题啦。比赛中的拍摄。陈文杰击出安打，追踪 AF 碰到杆子，直接预期内解开，我完全是拼手速点回去啊！拍摄真只有在3垒，只要交错或靠近邓时阳，很棒，就直接解开追踪 AF。富邦 Angels 拍摄老板南敏珍，一开始追踪 AF 粘得牢牢，后来莫名跳开，也不是被球迷挡住马上跳开，大概过了2秒才自动跳开。亚威追踪 AF 就粘得很牢靠，我满脸问号。船长转好几圈也粘得很牢，我是觉得可以开一个 log 来看，为何我前面拍我老板就不行？插播动态模糊。在进入比较单元前，先来一个说明。我很常讲一句话，这个摄影拍的应援我头很晕，但他明明就有架脚架，刚好我这次手误按错了，有一个完美的素材。因为我对于没有动态模糊的影片看了会觉得很累。以下是范例，快门速调到超快，我记得是400到1/5啊，流畅感超差。如果相较正确的快门速度拍摄，会是像这样。时常听到或看到座位附近的球迷用着非常快的快门速在拍摄影片，抱怨 ISO 太高，我心跳漏了好几拍啊！如果把快门速降到相对正确的速度，事实上那 ISO 都会颇低啊。我拍 log 相用曝光超多，悲惨新庄球场也才5000到6400，新庄或天母的大白天就乖乖的上 ND 滤镜好吗？如果想要看正统且正确的教学，请看台湾少数清流捷克森林，影片连结在右上方或参考以下资讯栏。镜头比较，又来到紧张又刺激的比较单元，有介于前置影片留言提醒变音太多，这样不精准。但我不可能说船长，今天麻烦你绑跟之前一样的头发，贴一样钻贴，一样位置，微抬下巴10度，不然脸会很暗。我不好做镜头比较。我已经选了图库中最好的照片出来比较，若有差距，大家心知肚明，好就好，不好就不好，比不出就比不出啊。拍摄的照片皆有开启人脸眼部 AF 设定，对焦的问题 99% 都是 Sony A74 Version 3.0.1 的问题啊。拍摄皆使用最大光圈比较，如果想要看更精确缩光圈的每个比较，拍摄应援应该没有这种
办法可以让女孩停在你面前等你拍完所有光圈吧。如果我这样喊声，我会让大家剪开现实任务，每个人加7点啊。相互比较的镜头没有错，我用心良苦全都买在同一排，舍弃去更前排的机会。ISO 也挑选一样的，减少噪点影响。SEL70-200 G Master 2边合率跟增增，一开始先认定边的右下转贴不太清楚，但考虑到这两张快门2/50有机会边正在转头，或者转贴是立体，刚好反射相对角是大巨蛋天花板，反射出黑色，这部分没有结果。边合率跟老板南敏真跟上一张快门速度一样，我先怀疑是不是 A74 到底有没有准焦，如果有的话，那会是右边获胜。群群跟老板看到老板左眼下的转贴，那个边缘太清楚了吧？3/20的快门速度应该不会到太慢吧？右边获胜。SEL70-200 G2 Jessie 跟金涵拿这张照片不用放太大就分得出胜负啊！如果放大更是残忍对待70-200 G2， 右边获胜。左边的 Jessie 跟右边的 Jessie， 我选左边的 Jessie 啊，不对，右边的 Jessie 获胜。大哥跟李珠颖不用说，右边获胜。我是指锐利度或照片清晰程度哦。另外一位老板李雅英跟我大丹姐丹丹，好啦，也是一眼可识别，右边获胜。SEL74-200 G Master 2加 SEL14TC Mingo 跟姐姐原本单使用74-200 G Master 2还难分难舍，但一加上增距镜，直接能够迅速判断，右边获胜。安之轩跟我大丹姐一样，广告不要再骗人啦，加上增距镜就是有画质上的减损，右边获胜。以利跟老板当然是选择老板啊，毕竟前面的经验就是如此。即便老板那张头比较小，如果放到相同大小应该会略微吃亏吧，但事实上显然没有。李乐跟秀秀子 ISO 变成2000还是一模一样啦，右边获胜。比较小节，如果这支镜头跟74-200 G Master 2比较，可说是难分难舍，几乎相当啊。如果硬要我去2择1，我觉得是 Sigma 这支获胜啦，但对焦74-200 G Master 2可说是完整碾压。那跟 SEL14TC 或者74-200 G2 的比较，就易如反掌，一眼看出哪边更优。虽然以上的比较没有那么精确，但后面两个部分的比较可说是不用这么准确也可以看得出差别啊。总结，如果跟我一样拍摄情境都是在球场的话，也跟我拿一样不上不下的 A74， 那我觉得这颗镜头会是首选，毕竟74-200 G Master 2的兴奋感也没有超过3万元呢。但如果你是以动态拍摄为主，请选择74-200 G Master 2， 原厂旗舰机的对焦失焦也很快就可以抓回。但如果平面拍摄为主，可以选择这一支 Sigma 的，多出3万元的空间，可以补在 V90 或 CF Express Type A 的记忆卡之类的。那如果有预算考量，又是以动态为主，先思考你是拍摄应援舞台上的女孩，还是跟我一样会拍摄球员。如果是前者，那其实你拿副厂镜头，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对焦都不是太困难。那如果是要拍摄球员的动态，听我说 A74 录影真的是用送的，不要抱太大期望在追踪拍摄球员上面。其他照片跟影片，后面这一部分就是这4天拍摄的其他照片跟影片。谢谢大家，下支影片见，谢谢。